学的路径是针对睡眠比较不好的、很容易打呼的，或者是呼吸重症的患者，我们会先转头，用舌头还有用眼睛。这个姿势其实会跟我们的神经控制会比较有关啊。我们舌头在外面转的时候，麻烦您用您的时候用力去顶你的嘴唇，好，那可以锻炼到我们比较难动得到的舌头后面的肌肉。然后反过来也是我们低头的时候舌头在前面，往左边的时候舌头在右边，往后面的时候舌头在下面，这样子。邀请您加入华佗第80代传人的气血导引术，体验一生适用的养生之道，通经络、逆龄、防失智，优雅慢老。